大家好，我是机械设计二家的52号。今天要带给大家介绍是如何在 NTV 罗巴装上吸盘。那首先的话，如果要 NTV 罗巴的话，在我的 Stage 3 Win16的这个 Copy， 那底下有我的7 本的档案。那如果点的话，下载会有这些档案。那我们把它打开会长这样。那首先的话，我们新增一个正方体。那我们要知道它到这里的 AK 是走多少，那我们就必须要去 Unshape。在等的时候，我们先到这里，我们可以先呼叫一个吸盘。在这里，这个吸盘先放进来。那我们打开 Unshape， 然后找到最新的版本，最主要的。那我们按放啊，点这个 Pass to 的。那我们来这个点到这个点的 AK 轴是 0.867。那我们把这个方块把它移 AK 轴是 0.867。那我们来新增一个原点，在 R2 这个坐标轴。那么把这个坐标轴跟这个正方体去做结合，而它是在中心点，所以说我们的这个坐标要再往上2倍，所以这原本是5，要改成10。那我们坐标定完，那我们换这个吸盘，它这个末端坐标点复制移到这里，你可以跟这个坐标轴去定位。然后定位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拉下来，然后这个负责坐标轴就可以删掉。那么按执行看看，因为我们扫，然后新增一个例，那么把这里拉到这里，那么按执行的话，会跟着它跑。那我们把这个例的位置改一下，跟这个我们的坐标点去做结合。那么把这个再还会往上，可以逆时针跟顺时针，只是还不能把方块取下。那我们再把程式码加进去，把这程式码那我们按 Q 的话，对哦，因为还没有扫这一串定义这个名称。那我们再把它
有send pad。有是这一串，对啊，打错，我们要把它复制贴上，加这个。那么你执行的话，按 Q 它就掉下来。那往下的话要按 P 启动油压缸，那就可以控制。那我可以把这个被传导器给隐藏。那我们可以把这个轴的大小调小一点。那我们把这个移到这个底下，它就是一个整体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输出一个 TTN 档，然后摆好角度，按 OK 的话，我们再叫个名称。我再存档。存一个新档好了。那这个程式码主要是按 P 的话，主要是可以启动这个arrive， 可以是出可以启动。那 force 的话，当我们按 Q 的话，它就 force 会关闭。那出跟 force 会在这里。这个吸盘程式主要是控制当出这个执行是 force 的话，就会执行这个动作。然后当时 force 的话，就会执行下面的动作。那我的报告我的影片就到。